会整理家里，他真的没有，没有，他很会整理家里啊，哇，他是没有，他是挑的，可是他会为了强哥做到那，哦，所以每次他在跟我耍赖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他在跟我撒娇，他想要叫我心动，所以强哥一直说他那个家事，他很感动，因为他说家事做的还不错，他的自信之前多荒谬，他以前是连洗衣机都不会用的，哦，他们在一起的时候。强强要飞的，在上一档因为是强强拍嘛，我会翻好东西打。对，因为阿公在家都会跳给我看，这是强强送我我从来没有被收过包，你身为一个艺人没有被收过包，你有觉得包包很无趣啊？女生包包应该比较多东西吧？对，比较多。咱看我的包包这么大，我包包这么小，哎，包包的外形就差很多，哎，那里面的东西应该也会差蛮多的。这次来泰国也会比较好奇，说你们的包包里面放的东西会不会跟平常有什么不一样？会不会看到不该看的？哎，我们好像还蛮期待有这个。女生会有那个啊。你比那个 pose 很奇怪哎，要不然我们先看哪一个的话，我再看一下它的比较。这个包包也是包包，这是什么？真的很有面子。哇，艺人必备，艺人必备。哦，这个是来泰国买的，很好吃的红糖。嗯，是红糖。对，泰国一定要买这个牌子。还有各个口味，还有各个口味，这个一定要买，一定要买。帆船的有没有？然后欢迎找我们代言，谢谢。对，你看我吃了剩几颗而已了。哦，圆珠笔的，我画剧本用的。对，就是这个嘛。这个是日本朋友送我，很多朋友都觉得我一个大男生用这个很怪，像女生的包。我觉得它蛮低调的。对，但是因为它是日本朋友送我的，所以我就把它拿来当零钱包。哦。对，虽然跟我的型好像不太合。不会啦。对对对，还有，这是第一层，第二层。装很多东西，第二层就水嘛，手机啦，手机，因为在拍戏就手机不放着。哦，这是我每天的维他命，一定要吃维他命。哦，还有这次来泰国拍戏，剧组给我们的保平安的，每个人都有个保平安，放在包包里面，放在包包里面保平安。加上护手霜这个，哎，你真的带很多东西。凯哥也等于是会有吃维他命的习惯，每天吃超多维他命，综合维他命、阿 B、益生菌。叶黄素，哎，这是又会都有吃，我都有吃啊，化妆用化妆包，补妆包，对，牙线，啊，这个就是喷酒精的，怕水，我们眼睛拍戏都会干，护唇膏，因为嘴唇也会干，那这个是啊，贴心啊，今年的看起来也不算化妆包了，因为没什么化妆，对，没有东西，因为我不会自己化妆，所以我还是要靠化妆师，女生比较，哎，换你，你没了吗？真的没了，就没了，没了。男生就很无趣啊！不会啦，其实还蛮有趣的，我要更无趣。我啊。对，然后钱包为什么要带呢？因为这是强强送我的。啊哈哈哈哈哈！陈志明破翻白眼。想要陈志强抢一下。想是生日礼物吗？还是什么？好像是某一年的生日礼物。里面有放些合照吗？没有，因为他没有放照片。啊，好可惜哦。对啊。那西西还有什么？我来看看哈。
还有我的化妆包，你看我化妆包是不是很可爱？这男生也可以用。也是强强送的吗？没有，这是别人送的。还有第二个化妆包，我可以打，我可以打他吗？不是啊，第二个化妆包，为什么要两个化妆包？因为这一个呢是就是全妆又用的东西，然后这个是就是局部。我跟你讲，女生很麻烦吧？没有，比如说嘴巴，女生很敬业，所以她每个细节都要做到很好。所以要两个化妆包，随身携带。哎，我的好像没了。然后糖果啦，哇，也是用猴糖。对，然后这是泰国，好像是泰国的糖果。哎，还有这个啦，百香果口味。啊，我们这两天来泰国38度，最高体感42.2，很可怕，而且完全没有风。对对，就你昨天还没跟我们去大象园。我昨天一直在饭店，一直在背剧本。是吗？我刚刚怎么看你在泳池背剧本？但我正在有去游泳，但我正在泳池背剧本，真的。也辛苦了，辛苦仔哥了。边游泳边喝啤酒边晒太阳，真的很辛苦。对，还有一个也是这个，这个也是宝平安的，我每个人都有。要随身携带这个包包，就这样子。你看我这么大的包包，很空虚感，很空虚，所以带这个小的就好了。因为这个是我就是想说，强强送的。好了好了，现在用强强了。这个是强强要背的啦。我刚拿。